卧室实不装。一、不装蜂窝纸结构的房门，容易变形，隔音超级不好。而是装桥洞力学结构的房门，记得加个45度磁吸镜一条，经久耐用，隔音好，关键是价格不贵。二、门碰不在装地上，拖地扫地麻烦还容易撞脚，而是装在顶上，撞不到人，还能挂衣服，拖地是真的很方便。三、不装2米高门套，感觉太普通，而是门套直接通上顶，大气颜值高。四、主卧卫生间下水管一定要包隔音棉，晚上睡觉听到楼上冲水哗哗声真的很烦心。五、卫生间门不装木质门，容易反潮腐烂，而是装铝合金长虹玻璃门，不怕水，关键颜值高。六、不装贴墙布，久了容易开裂，而是简单刷个乳胶漆，环保更耐看。七、主要区域不再贴瓷砖，冰冷不温馨，而是实木地板铺贴，感觉温暖，睡觉也安心。门口长期洗澡出来有水渍，记得贴瓷砖铺贴到衣柜处，地面才不会发霉反潮。记得用根工字收口条，颜值才高。八、不装顶天立地大衣柜，视觉太满，感觉很压抑，而是做悬空衣柜，配上几个大抽屉，空间更通透，还方便放东西。九、侧面不装假墙收口，而是做个带穿衣镜的薄侧柜，里面可以收纳超多化妆品，记得同色板贴过去才美观。